啊，我们慢慢来锻炼呗，对吧？否则你这一生都不知道，那你怎么锻炼，对吧？你就蒙羞瞎练，不行的。下面经文善知识，云何立无念为宗？只愿口说见性，迷人于境上有念，念上便起邪见，一念尘劳妄想从此而生，自性本无一法可得，若有所得，妄说祸福。既是尘劳邪见，故此法门立无念为宗。那么，六祖慧能大师又对与会的大众讲：“各位善知识，为什么要立无念为宗呢？对吧？你应无所住啊，就是你没有一个实在的念头啊，对吧？只因为有一些人口里说自己见性了。”自己开悟了，对吧？只因为这样的一些人，迷人就是愚痴的人呐，在境界上生出种种的念头来，对吧？在境界上，你看，一旦开光的时候，我发现，很多人都比我有本事，对吧？我什么也看不见，那很多人都看见了，对吧？刚开始我着急。着急，有一些人也着急，对吧？最后我发现，我着什么急呀？我要学佛，这才是根本呐！我不着急了，对吧？那你还着急吗？你还制造一些个让别人注意你的一些现象吗？哎呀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，看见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你看见魔了，那就是障碍，那就是你修道上的那种束缚。对吧？我们为什么不能多一点冷静和理性，多一点佛法，多一点反省？如果我们能这样，那我认为是真的开光了。因为我认为的应该和法具可以相应的内容，不是一厢情愿，对吧？也不是因为我没有看到，我就找一个借口说看到的。没有本事，不是这样的，因为我们看到的都是自己的心态有问题的人，都是与佛法不相应的人，对吧？那么，正是因为在境界上生出种种的念头来，在念头上又生出种种的邪见来，对吧？看那个云彩，那像啥？对吧？像龙，对吧？他很高兴，哎呀，像龙。对吧？龙来了又怎么样？对吧？那不是，对吧？一切有为法，对吧？如梦幻泡影，如露亦如电，应作如是观。那云是飘忽不定的，你又如何去执着这个云？请问你学佛是真学佛吗？那肯定不是了。可是你说他不是佛教徒，他我告诉你，那就会恨你，恨死你，对吧？他就会诋毁你，你才是假的人，对吧？那请问？那岂不是，对吧？与道相违背，对吧？我们到底是学什么，对吧？所以我们经常提醒大家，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，你一定要提醒自己：我是皈依佛的人，我是皈依法的人，我是皈依僧的人，所以我的言行要跟这个三皈依是要紧密的相连的，我不可以违背这个三皈依。那我们有多少人违背了？我们对于信仰不是很负责任，对吧？只是拿一个皈依证来证明自己怎么样？我善良，我有信仰。其实真的如此吗？不一定，对吧？我只能说不一定，因为有些人是合格的，对吧？